陈时中部长也说世界起风了，然后你从这一次台湾就因为这个已经连续四次被这个 WHO 拒于门外了，嗯，所以这一次更凸显了台湾位置的不一样嘛？你怎么看？我觉得台湾当然这一次表现得非常亮眼，让全世界想忽视都没办法忽视，啊，对，那所以这一次的 WHA 大会呢，因为是视讯嘛，嗯，然后所以为了控制那个会议的时间，每一个国家发言，哎，每一个框框里面发言都要限时，嗯，限时两分钟。对，好，但是用这两分钟的时间，你知道有多少个国家特别提台湾吗？嗯哼，有22个国家。哇，除了我们的友邦之外，嗯，什么日本、美国、法国、加拿大、澳洲、捷克、嗯，就是这些大的国家，他们自己只有两分钟的时间，可是他们就特别提到说，台湾人的健康权不可以因为政治而被排除掉啊，嗯，等等，然后还被称赞台湾处理得非常好。对，就是说台湾的表现好到让你没有办法忽视。对，我觉得那个是一件还蛮走路有风的事情，啊。对，好，那特别哦，我们邻居日本，嗯。你知道日本呢，因为他们有一些我们的这个撤侨包机啊，他们会顺便搭嘛，然后他们搭了之后都超感谢台湾的，嗯，然后所以日本人本来就跟台湾的关系很密切，嗯，这个是日本网友在他们的新闻下面的留言，啊，他说，哦，这是 WHO， 你要不要就直接改名啊，就 CHO 啦， CHO 这已经是旧的了，然后呢他们就说，你要不要就直接改叫AHO 呢，它的发音其实就跟日本的白痴发音一样。结果哇，这个留言一出来之后呢，所有的网友纷纷按赞说啊，对啦， WHO 就是白痴啦。然后哇，这个有梗，也就是说你看看，当台湾因为政治因素被排除在 WHO 之外的时候，日本人是很气的，气爆。对，而且这样子，你挺台湾没多久就破万了，哎，按赞11万的，11万一下子就11万的按赞。然后我们现在在录影期间，他的按赞数可能还在不断的飙高中。对，然后你看这个东西也可以做一个说明。这个东西呢，就是因为日本的雅虎新闻是他们流量非常大的一个入口网站，所以他们雅虎新闻呢，他们只要哎，排顺序就是他们点阅率的流量高低，就你看看前三名哦，喔，都跟台湾有关，欸，也就是说第一名、第三名、第三名连吴钊燮这个炮轰说你 WHO 你都因为政治排除，这很不合理，哇，这个也第三名。然后第一个是说 WHA 开会了，然后台湾竟然也被排除在外面，哇，这个，然后习近平竟然还去开幕致辞，对，还好意思，点阅率都是。非常非常高，而且只要跟台湾相关的，日本人超关心的，就是，对，他们都觉得怎么可以把台湾排除在外？对，然后就是说台日友好，然后下面就很多留言说啊，台日真的是很友好，然后台湾真的表现得很好，然后我们绝对是力挺台湾啊，等等的。那所以我觉得就是说，在这样子的基础之上，越来越多的国家跟我们的关系是更深化的，而且是从民间底下到上面全部都在力挺台湾这件事情，我觉得台湾真的应该要感到这个蛮骄傲的，就是所有人合力打拼的结果。好，那力挺台湾还有一个很重要的行动是什么？就是当这位老兄啊，习近平，他在开幕致辞的时候，谭德赛也真的是很天才啦。我觉得他根本就是在恶搞吧，他应该是反串吧，他竟然还真的就大喇喇的去邀请习近平在开幕上面致辞，这不是就摆明了坐实了大家对你的指控吗？而且他居然把始作俑者，把大家害得最惨的那个人，你就是让他在这边开幕请来演讲，对，你把魔鬼当作开幕嘉宾，然后让大家炮轰你，炮轰这个魔鬼，你觉得这样有什么好处呢？对，对不对？好，没关系。那魔鬼在致辞的时候呢，网友线上留言，线上留言呢就洗一波台湾。就是故意要给习近平洗脸，所以你不是很讨厌，你不是不能够容许台湾的名字出现吗？你不是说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？好，我就写给你看，台湾，台湾，台湾 ，Who can help 台湾？而且 Who can help the WHO？ Who 还特别有双关 ，WHO 可以帮忙吗？哦，是台湾能帮忙，所以一整串的留言其实都是在给习近平洗脸，